你从小到大一定看过这个画面：某个大侠或官员手往袖口里一探，银子掏出来了，书信掏出来了，离谱的是，连烧鸡和酒壶都能掏出来。你心里一定嘀咕过，那么宽的袖子，走2步都能带起一阵风，里头的东西怎么就不掉呢？这合理吗？今天咱们就把这个千古谜团彻底拆开。先说结论，古人的袖子根本不是什么随身仓库，它是一套被误解了很多年的反重力系统。这套系统里藏着物理、身份、礼仪，还有一大串人情世故。如果你觉得这又是那种无聊的考古科普，先别急着划走，点个订阅，关个注，因为接下来的内容足够让你把以前看过的古装剧重新在脑子里过一遍，甚至你会开始心疼那些古人，为了装点东西，他们得把自己活成一台精密的仪器。咱们先解决最核心的问题，古人的袖子到底能不能装东西？答案是有条件的能，取决于你是哪种人。我们今天在电视剧里看到的那种宽袍大袖，那个潇洒到不行的造型，古人给它起了很好听的名字，叫琵琶袖或者垂壶袖。这种袖子根本不是给普通人设计的。你想啊，古代是农业社会，大部分人要下田插秧，要劈柴担水。一个农民如果穿着袖子比裤管还宽的衣服去锄地，那个画面能看吗？别说干活了，袖口一耷拉，锄头还没举起来，袖子先勾住旁边的树杈，走2步，袖子上沾满泥。那不是潇洒，那是灾难。所以老百姓穿的是窄袖，是短合，是那种绑得紧紧的粗布衣服。别说什么袖里乾坤了，他们连袖子里的布头都恨不得省下来补裤裆。那么谁才有资格穿那种大袖子呢？很简单，不干活的人，读书人、官员、王公贵族。这身宽大的衣服就是他们贴在身上的广告牌，用今天的话说，就是行走的豪宅。你看欧洲中世纪那些贵妇穿的蓬蓬裙，裙撑越大，越说明你不需要挤过窄门，你的空间感就是你的地位。中国的宽袍大袖也是一个道理，袖子越宽，布料越多，越能证明你十指不沾阳春水，证明你不需要弯腰，不需要提重物，不需要为了一顿饭把自己搞得很狼狈。这是一种很体面的炫耀，我穿得起这么多布，而且我穿这么多布还不需要干活。所以古人之间比排场，不比别的，先比袖子。但问题也跟着来了，就算你是贵族，是官老爷，你也得遵守地心引力。银子是沉的，书信是滑的，你把它们全塞进袖子里，走2步，甩2下，为什么不会噼里啪啦掉一地呢？这就是古人服装设计里最逆天的地方。说出来你可能不信，那些宽大的袖子里面其实缝着一个口袋，但这个口袋和我们现在衣服上的口袋逻辑是完全反过来的。今天的口袋开口朝上或者朝侧边，有的还有拉链和扣子。古人袖子里那个口袋开口方向和袖口是相反的，你仔细琢磨一下这个结构。袖子自然垂着的时候，你的手是向下的，袖口是敞开的，风能灌进去。但那个缝在袖子内侧的口袋袋口却是朝上的，它冲着手肘的方向开。于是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当你把手放下，袖子自然垂坠。因为布料的拉扯，那个袋口会因为反向的张力而紧紧闭合，东西不仅掉不出来，简直比放在有拉链的兜里还安稳。整个布料的重量都在替你守门，你觉得东西会飞出去，可重力偏偏就站在它那边。还没完，这个袋子的形状，那才是真正的物理学表演。它不是一块随便缝上去的方布，它是一个梯形，底部的空间比较宽，开口处反而比较窄。这叫什么？这叫防盗罐设计。
古人可能没学过流体力学，但他们从生活中早就看懂了一个规律：东西天生往下沉，只要底部的空间够大，东西就会稳稳地卡在最深处，而开口收窄之后，就算你稍微蹦跶2下，东西在袋子里滚来滚去，好不容易爬到袋口，也会被那个窄口卡住，出不来。再加上一种半分离式的缝法，这个口袋和袖子不是完全缝合的，它只在固定的位置点了几针，结果就是口袋在袖子里能自己微调角度，无论你怎么晃动手臂，它都能借助重力保持袋口朝上，变成一个独立的重力稳定系统。你跳舞也好，舞剑也罢，里面的东西就像被胶水粘住一样。这不是魔术，这是咱们古代纺织工业和人体工学结合出来的高科技。你要是把它拿给今天的工程师看，他可能都得愣一下，用一块布、几根线就实现了现代背包里的重力锁功能，这你受得了吗？听到这里，你可能还在抬杠，说走路不掉我相信，但要是把手举起来呢？电视剧里那些大侠动不动就抱拳，县太爷一喊升堂，唰的一下举起手，那个袋口不就翻过去了吗？里头的奏折、碎银子不就哗啦啦全扣在脑袋上了吗？别急，古人也想到这点了。那个口袋的固定方式很讲究，它并不是把袋口整个封死，通常只固定两侧和底部，这样口袋在袖子里就有一定的活动余量。当你慢慢抬手的时候，它靠着跟袖子内衬的摩擦力和自身的重量，会像一个独立的内胆，在袖子里悄悄调整角度，不会因为你的手臂一抬就直接翻成90度。但是这里要讲句公道话，这个设计也不是万能的。如果你猛地把手抬起来，比如遇到刺客，大喊一声护驾，唰地举手挡刀，那东西还是有可能会因为惯性滑出来。这也正好解释了为什么古装剧里那些大官被挟持的时候，总有一堆杂物从袖口喷出来。以前你觉得那是搞笑，现在你知道了，那是完全符合物理规律的翻车现场。你看，古人的衣服连意外都给你安排得明明白白。说到刺客，咱们就得聊个惊险的话题了，袖子里到底能不能藏刀？电视剧里那些杀手动不动就从袖子里抽出一把匕首，我跟你讲，那不是在耍帅，那是在作死。你想想，一把开了刃的匕首直接插进柔软的布袋里，手一弯，刀尖可能先刺破布袋，再扎进你的手臂，布袋里的东西还会互相碰撞。一把剪刀，一个银锭，一块玉佩，在袖子里叮铃当啷的响，等于告诉所有人，我这有铁器，你们小心点。更惨的是，刀子可能把布袋割破，关键时刻你伸手一掏，刀没拔出来，反而卡在破洞里，那个画面想想都疼。所以真实历史里，除非是受过特殊训练的死士，用特制的皮壳把刀绑在小臂上，否则正常的贵族官员是绝对不会把危险的尖锐物品往袖袋里塞的，谁塞谁少活10年。那问题来了，这些有身份的人袖子里到底装什么呢？标准配置是奏折、书信、名帖，还有零碎的银两。这些东西有一个共同点，轻、软，而且能体现身份。你说为什么夸一个当官的清廉要叫两袖清风？你仔细品这个词，这个官员的袖子里除了空气什么都没有，没有银票，没有珠宝，没有见不得光的密函，风一吹袖子飘飘，里头空空如也，这才是清廉的最高境界。反过来说，一个贪官的袖子，那内容可就有意思了，可能藏地契，可能藏银票，还可能藏着几封见不得人的信。在朝堂上，从袖子里掏东西甚至是一门礼节。你想象一下，满朝文武站在金銮殿上，
面对皇帝。如果有个官员要呈奏折，他从靴子里抽出来，或者从怀里掏出来一本被体温捂得发热，还带着汗味的手册，那个画面能看吗？那是大不敬。所以宽大的袖子在这里就变成了一个随身公文包。官员双手吹拱，袖口自然合拢，看起来端庄大方。要呈奏折的时候，左手托住右手的袖口，右手从袖子中缓缓把奏折抽出来，这一串动作慢条斯理，充满仪式感。翻译成今天的话就是：我的奏折放在最干净的地方，用最恭敬的姿态交给您。你看，袖子在那一刻是政治符号。日常生活里，袖子还有更暧昧的用途。古人谈生意有个动作叫袖里乾坤，两个商人在街上碰见了，想谈一笔大买卖，又不方便当众露白，宽大的袖子就派上用场了。两个人假意寒暄握手，实际上手在袖子底下你来我往，比划价格，递送银票。外人看起来就是两个老朋友在亲切打招呼，根本想不到一桩大买卖已经在袖子里完成了。这种藏在布后面的交易，在明清小说里写了特别多，这就是古人的隐私意识。没有摄像头，没有服务区，一块布就能隔绝出一个小小的私人空间。这个袖子里的小宇宙，外人永远看不透。其实再往前翻历史，中国人最早的口袋并不在袖子里。汉朝以前，人们习惯把东西塞在衣领的交界处，或者外衣的内侧，那个位置叫屈居，也有人叫衣襟。把东西藏在那里叫怀藏。怀才不遇这个词就是从这来的。你有才学，藏在怀里，但没人看得见。可这种收纳方式有个致命的问题，东西塞多了，胸口就鼓起来，鼓得像揣了个西瓜，走路的姿态很难看。而且随着周礼的影响，古人对姿态的要求越来越高。读书人走路得行不摆裙，坐不露膝，你怀里鼓鼓囊囊的，体面何在？所以后来宽袍大袖一流行，收纳的主战场就慢慢从胸口转移到了袖子里。布料的垂坠感还能把藏的东西的形状完全遮住。从怀藏到袖藏，这算是一场静悄悄的储物革命。说到这，肯定有人想问，袖子里塞了这么多东西，古人要怎么跑步呢？答案是，穿宽袍大袖的人基本不跑。在古人的礼仪里，跑是非常失态的动作，除非遇到失火、逃难这种极端情况，否则有身份的人日常移动都讲究一个屈字，就是小碎步快走，用腰以下的发力，保持上身平稳。孔子在《论语》里写自己在朝堂上的样子，趋今亦如也，就是说他快步走的时候，两只袖子张开，像鸟的翅膀一样。你想象一下那个画面，上半身稳稳当当，双腿快速倒腾，袖子里的东西当然安全，但如果真遇到逃命的情况呢？古人也有办法，他们会把袖子用一根绳子从后背绕过，绑起来，拉高吊起，方便行动。这就是为什么古人写战斗和劳动总要用紧缚袖口、袒臂这样的词。在极端状态下，宽大的袖子就是累赘。我们今天用的成语捉襟见肘也是从这种生活里来的，拉一下衣襟，手肘就露出来了，形容衣服破旧，穷得叮当响。反过来说，如果你的手肘能整天藏在宽大的袖子里，那本身就是一种身份的证明。衣服就是古人社会阶层的行动代码。还有一点特别容易被现代人忽略，就是古人的动作习惯。咱们现在穿牛仔裤和 T 恤，动作大开大合，挥手就举过肩膀，掏口袋随手一插，用力一脚。古人不行，受过礼仪教育的古人，一举一动都有规范，站有站相，坐有坐相。这不仅是道德要求，更是为了保证衣服不出问题，
东西不掉出来。比如官员要从袖子里拿东西，他不会像我们一样手猛地往袖子里一插，然后狠狠一掏。他的动作是一手托住另一只手的袖口，用3根手指把物品缓缓夹出来。这个托袖口的动作表面上是礼貌，本质上是物理性的封住了袖口，防止里面的东西被带出来。你看京剧演员在台上掏袖子，那个小心翼翼的样子，那其实不是夸张，那是古代生活动作的艺术化再现。所以袖里乾坤能成立，一半靠设计，一半靠修养。既然袖带这么重要，那它怎么清洗呢？说出来你可能觉得新鲜，古代贵族的衣服很多是可以拆卸的，有些袖带用暗扣或者线绳固定在袖子内侧，衣服要洗了或者换季了，能整个拆下来，换到另一件衣服上，或者直接换一个新的袖带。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手机的充电壳，衣服是主体，袖带是配件。这种模块化的思路在明代士大夫阶层里特别流行，他们出门前还会按行程选袖带的大小。今天要收租就带个大容量的，今天去赏花灯就带个小的，装几颗碎银。讲究一点的还会在袖带外头绣上不同的花纹，对应不同的心情。你看，古人的时尚都藏在别人看不见的地方。你再把眼光放大一点，全世界遇到过收纳问题的不止中国人，但解法各有不同。日本和服的袖子也很大，人家更直接，在袖子下方开个口，做成一个真口袋。日文管那个叫伸把口，带子和袖子之间还能通风散热。欧洲中世纪的贵族也穿宽大的长袍，但他们更喜欢在腰带上挂个小包，或者把东西藏在裙撑底下。因为欧洲的剪裁强调立体结构，他们觉得把东西缝进布料的夹层会破坏衣服的垂坠感，所以把口袋完美地藏进柔软的布料里，还利用重力上锁。这几乎可以算是东亚服装文化里头独一无二的发明。咱们总说古人落伍，但在对付生活的不方便这件事上，古人操的心绝对不输给任何现代产品经理。聊完贵族，咱们说回老百姓。那些不穿宽袍大袖的人怎么带东西呢？答案是包袱皮，就是一块四四方方的布。这个包袱皮在日文里有个很好听的名字，叫风吕夫，但他的老家其实在中国。一块布能包便当、包衣服、包书，还能当临时的背巾，把小孩绑在背上。对劳动者来说，包袱皮比任何袖带都好用，因为它完全不受布料的限制。不管装的东西长成什么样，奇形怪状的，一块布都能把它兜住。你去买一只活鸡，用包袱皮把鸡包起来，只露出一个鸡头。你赶路回家，把包袱对角一绑，往肩头一挂，又方便又稳当。对于要靠身体吃饭的人来说，任何缝在衣服上的口袋都太局限了，包袱皮才是真正的民间收纳之王。所以下次你再看到电视剧里一个普通平民从宽大的袖子里掏出一大串铜钱，你可以很肯定地告诉身边的人，导演又搞错了，这位演员应该去拿一块布来包才对。那袖子里藏东西的文化是什么时候开始消失的呢？这背后藏着一部服装西化史。清朝入关后，满族服装以窄袖马褂为主，袖子不再是储物空间。到了清末民初，欧洲的西装和衬衫开始流行。西装有外显的口袋，外套上有明带，内衬里有暗带，甚至还有专门放怀表的小口袋。这种口袋文化是建立在立体剪裁上的，用扣子、盖子、翻盖来解决掉东西的问题。相比之下，中式袖带那种靠着布料、重力和反向开口来对抗物理的设计，就慢慢显得低效了。就像现在都全面触屏了，你还拿个触控笔在那里点点点。
不是不能用，只是更方便更直观的选择出现了，于是它慢慢退场。但有意思的是，古人藏在袖子里的哲学并没有完全退场，直到今天咱们的语言里还全是袖子的影子。一个人把事情搞砸了，叫露馅儿。这个词本来是说包子饺子的馅露出来，但用到人身上，意思就是你袖子里藏的秘密没藏住。一个人有手段，我们叫袖里乾坤，乾坤就是天地，他的袖子里藏着一整个宇宙，你不知道他能变出什么。一个人在旁边干看着不帮忙，叫袖手旁观，手藏在袖子里，伸都不想伸。这些词用得那么顺口，顺到我们都忘了，他们其实来自古人把整副身家都往袖子里塞的年代。还有一个词特别亮眼，领袖。领是衣服最上面的部分，袖是衣服活动最频繁的部分，合在一起就成了那个站在最前头的人。你想想，古人为什么拿领和袖来代表人物的位置？因为袖子的动作就是一场表演。敬酒的时候，袖子在动；写字的时候，袖子在动；递礼物的时候，袖子还在动。袖子是一个动态的舞台，展示着你的财富、你的品味，还有你那只藏在布底下看不见的手。不过这段历史里也不全是风花雪月，袖子有时候还会变成政治雷区。明朝开国皇帝朱元璋定过一套特别严格的服饰制度，什么人穿什么颜色，袖子能有多宽，都有明文规定。你要是个平头百姓，却穿了一件袖宽到能藏东西的衣服，那你可就危险了。因为袖子宽了，就能藏刀、藏毒、藏密信。你猜朱元璋为什么这么敏感？因为他自己就是靠造反起家的，他太清楚衣服里能藏多少猫腻了。所以明朝初年，老百姓袖子的尺寸被法律死死卡住，超过规格就叫僭越，是要治罪的。这套规矩也把袖带文化从民间掐断了，老百姓只能继续用包袱皮把铜钱挂在腰上，而那些藏着整个江湖的潇洒袖子变成了戏台子上绣着水袖的浪漫。你再看京剧昆曲，那些演员把袖子甩出千般花样，那是被压抑的现实在艺术里加倍长出来的画。说到这，得提一个冷门的不能再冷的知识，古代袖子里头还藏着一种社交黑话。明清官场小说里写得很生动，两个人见面，袖子碰袖子，一篇文字，一张银票，就在碰触的瞬间完成了所有权的转移，没人留收据，没人在场，只有布料和布料摩擦的声响。这种交易方式催生了一种高级感十足的布料，叫暗纹绸。这种绸缎表面上看起来平平无奇，但在光线下或者用手一摸，能摸出不同的纹路。递东西的时候，双方就靠不同的暗纹来确认身份。我是装在福字纹的袋子里给你的，你摸到就知道是我，根本不用拆开看。你想想，把信息藏在触觉里，这跟盲人读盲文是一个思路。现代人太依赖眼睛了，古人却在那些不能说的秘密里养出了极其敏锐的指尖功夫。袖子里的黑暗正好给了触觉最大的发挥空间。说到这里，你是不是已经觉得以前看的电视剧全是滤镜？但真不能全怪导演，如果所有戏都按历史来演，那也没法看。观众就想看大侠从袖子里变出烧鸡来，这是戏剧性，谁管它物理上合不合理？你别说，这个心理放在古人也一样。咱们每个人都盼着生活里有个这样的袖子，困难的时候能掏出一把解决问题的钥匙，孤独的时候能掏出一段温暖的回忆，需要表态的时候能掏出一句不后悔的承诺。古人的袖子就是他们的任意门，装的东西在现实，那份从容和笃定也是咱们共同的文化幻想。再回到现实，
要是古人真把一锭52两的大元宝塞进袖子里，袖子会不会破？会，而且破得很尴尬。缝线再结实，那也是线，不是铁。元宝一塞进去，布料往下坠，走2步，整个袖子变形，再走2步，缝线嘎嘣一下断了。但这种情况在古代几乎不会发生，因为没人会揣着大元宝逛街。古代的银子在日常生活中没你想的那么常用，老百姓出门花的是铜钱，一整串铜钱挂在腰间，或者装进搭帘里。搭帘就是那种搭在肩上的长条形布袋，前后都有开口，这才是古人真正的购物袋。大锭的银子是用来做大额交易、缴税或者干脆存起来的。电视剧里那种从袖子里摸出一锭大元宝，往桌上一排，喊一声小二，好酒好菜都端上来，在真实历史里大概率会被店家当成疯子，甚至报官说你抢了钱庄。毕竟元宝的流通率真的没有咱们想的那么高，更多时候古人从袖袋里摸出来的是几块剪碎的银边，或者几枚铜板。袖袋的空间装这些零钱绰绰有余。还有一点，袖袋的材质也决定了它能装多重的东西。有钱人家的袖袋用的是绸缎、绢布、丝线，韧性好又顺滑，东西拿进拿出不卡手。穷书生呢，粗布一封，有的还带补丁。你想象一个穷秀才在袖子里摸了半天，最后摸出一块冷掉的大饼，饼屑还卡在袖带的缝线里头，这个画面是不是比掏出珠宝更有烟火气？袖带其实就是一个人的经济缩影。古人把全副家当都放在身上，不是因为他喜欢这样，而是因为他没有家，或者说他的全部家当也就只剩下这块布兜起来的那么多了。古代裁缝这行当祖传的手艺里还有专门给袖带定制的口诀，师傅会教徒弟看客人是做什么的，来决定袖带的大小和开口方向。账房先生袖带得分2层甚至3层，方便票据分类。他每天收钱付钱，袖带就是他的移动办公室。囊中的袖带要防水，得能装针灸包，还得保证那些细针不会扎穿布料，刺进肉里，这都是实打实的功夫。你今天去博物馆看古代衣服，光看表面就是一件袍子，但如果你扒开内里，会看到一堆隐藏的缝线、夹层、暗带，那都是当年那个穿衣人为了生活特别定制的小心机。衣服就是古人的第2层皮肤，袖子就是他们延伸出去的双手。前面我们攒了一堆答案，可以正式回答开头那个问题了。古人的袖子为什么装东西不掉？第一，它有物理上的防掉设计，反向开口加梯形带底。第二，它有礼仪上的动作约束，不跑、不跳、不猛甩手臂。第三，它有社会阶层的限制，只有不劳动的人才有资格这么穿。第四，它装的东西大多轻巧零碎，真正重的有随从，有马车，有搭帘，所以掉东西这件事在设计之初就被压到了最低。但历史就是喜欢开玩笑，有一种情况还真能让养尊处优的大人先生们集体破防，那就是刮大风。你想那个画面，一位官员走在路上，衣冠楚楚，忽然一阵狂风，他不能慌乱地抱头捂脸，那太适宜。可是不捂，袖子被风灌满，鼓得像2个气球，里头的口袋被风一掀，哗，东西全洒了，袖子还可能啪的一下打在自己脸上，打得生疼。你说狼狈不狼狈？所以一些讲究的老钱贵族会在袖口内侧缝几颗小小的玉坠子，这个东西叫针绣，作用跟针纸一模一样，靠那一点分量增加袖口的下坠感，让风没那么容易把袖子掀起来。你看，连防止被风吹这种事，
古人都有备案。那对玉坠子平时藏在袖口的折边里，走路的时候微微晃荡，还会发出清脆的响声，你听听，这哪里是防掉东西，这是把优雅和体面刻进了每一根线里。从一块布的形态讲到身份，讲到物理，讲到政治，讲到经济，甚至讲到艺术。当你把袖子看懂了，古代人的大半部社会生活史也就跟着打开了。那条牛仔裤上有6个口袋，能装下手机、钥匙、充电宝，但我们的烦恼并没有比古人少。古人的烦恼是怎么在有限的布料里变出一个随身空间，还要不掉、好看、拿得出手。今天的烦恼是口袋那么多，却不知道什么东西才值得往里放。你看，人类的问题换了包装，内核却一直没变，都是在一堆限制里尽量体面的活。如果这支视频让你多了解了一点什么，下次看古装剧的时候，能对身边的人解释一句，那个袖子为什么会这样抖，那这个忙就没白帮。顺手点个赞，关注一下，你的支持就是咱们继续往下挖历史的动力。咱们下支视频再去拆一个你天天见到却从没怀疑过的东西。片尾最后留一个问题给你，如果你穿越回古代，做一个有头有脸的贵族，给你一个这样的袖带，你最想往里头装什么？是装一本永远不会忘的秘籍，还是装一封寄不出去的信？又或者干脆什么都不装，享受一把两袖清风，什么都不必拥有的自由？留言区见，咱们一起幻想一下属于你自己的袖里乾坤。